我们也已经说了几集的反应篇，总结出来就是阐述了一种思考的方法，是关于如何获取有用信息的专论。鬼谷子认为，在游说或辩论的时候，要重之、习之、反之、复之，运用象比之词或用象征性的事物来加以说明，或引用相关的事件启发他人。这种道理其实就是对游说的对象进行回环往复的考察和观察，由此来接近事物的真相，从而达到其目的。假如游说不能奏效，就要为之辩，才能把握对方的真实意图。鬼谷子认为，与人交谈的最终目的就是旁敲侧击，诱使对方多说话，通过察言观色，从而窥探对方的实情，就像张网捕猎，若能沉心静气，严阵以待，就能捕获到猎物。所以我们要理性的对待鬼谷子的这种钓鱼术，不必把这样的处事方法当作洪水猛兽，是恶的东西。这样我们才能学到更多的知识和思考的方法，来丰富自己待人处事的本领。在与人交谈或辩论时，先听听对方说的是什么，然后再做取舍。不要轻易的亮出自己的底牌，给自己留足思考的空间，才不会被抓住疏漏的地方。抓住了对方的把柄，则可以攻击他其中的一点，使对方节节退让，最终为我所用。通过言谈来控制、对付、把握对方，这就是鬼谷子的钓鱼之道。有了相当的经验和阅历，就可以度全量能，通过对比来立时治世。运用反应术的前提是要充分的了解自己，认清自己，不然就很难游说别人了。故善反者，乃辩鬼神以得其情，其辩当也，而目之神也；目之不神，得情不明，得情不明，定机不审。东汉末年的时候，曹操率兵南下，夺取荆州，据守荆州的刘备势单力薄，根本无力抵抗，一败再败，陷入了困境。要解除眼前的困局，办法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与孙权联手抗曹。于是诸葛亮主动请缨，前往江东求援。当时的孙权势力不弱，拥有江东和10万的精兵，而且有长江天堑作为天然的屏障。他本想坐江观虎斗，坐收渔翁之利。他一看到诸葛亮前来，就明白诸葛亮此行的目的，所以一露面，劈头就问：先生此来东吴，是因为刘备被曹操逼得无路可走了吧？诸葛亮向来善于度量他人，一见孙权一表人才，便明白这种人是难以用言语来说动的，于是只字不提联吴抗曹的请求。寒暄之后，孙权忍不住地问诸葛亮：现在曹操共有多少人马？你可知道？诸葛亮微笑着回答：共100余万。孙权反问道：曹操在兖州时就有青州军20万，平定河北又得50-60万，在中原招的新兵30-40万，现在又得荆州兵20-30万，如此算来，曹兵不下150万，你怎么说只有100余万呢？诸葛亮不卑不亢，依然面带笑容说：我之所以说只有100万，是怕惊吓到了江东之士。孙权的谋士鲁肃也倾向于联合刘备共同抗曹。他一听诸葛亮所言，顿时大惊失色，一个劲儿地向诸葛亮使眼色。岂料诸葛亮只是装着没看见，继续说道：现在曹操几乎将天下完全平定，名震天下，各路英雄纷纷投到他的旗下。以目前的情势，没有人能与曹军相抗，尽快解除武装，臣服于曹操才是上策。将军，你是否已定好方针？时间剩下不多，再不做决定就来不及了。听完诸葛亮的这一席话，孙权心生不满，但还是不露声色问道：那照你的说法，刘备为何不向曹操投降呢？诸葛亮答道：当年的田横不过是齐国的一名壮士罢了，尚能独守节义，为了不服侍二主，在高祖招降时不愿称臣而自我了断。更何况我主刘皇叔乃堂堂汉室之后，亲悟刘皇叔之英迈之志，而投到他旗下的优秀人才不计其数，不论是成或不成，都只能说是天意，怎可向昂贼投降？诸葛亮的这番话表明了他不把孙权以及整个江东放在眼中。孙权听后忍不住火气直冒，拂衣而起，退入后堂。鲁肃也埋怨诸葛亮方才不该大谈曹军兵力之雄厚，诸葛亮笑而不语。过了一会儿，孙权又转了回来，而且面带笑容。他重新坐下，与诸葛亮相谈，说道：刘皇叔一连失败，尚且不愿投降曹军，我堂堂东吴怎么愿意受曹操的控制呢？
但如果我们联手抗曹，一定可以将曹军赶回北方。不久呀，孙刘联盟共同对抗曹操的局面正式形成了。后来就有了举世闻名的赤壁之战，并为三国鼎立局面的形成奠定了基础。诸葛亮出使江东，就是为了联吴抗曹，目的明确。他明知血气方刚、年轻有为的孙权不会屈居曹操之下，却做出了一副强硬的态度，劝说孙权投降曹操，激发了孙权的自尊心和斗志，很顺利地完成了使命。试想一下，假如诸葛亮不用反词来刺激孙权，而是低声下气，百般讨好，能否劝说成功，达到联吴抗曹的目的呢？肯定是不容易的。从这个事例可以看出，针对人的不同的性情，正面劝说有的时候不如反面刺激有效。当大家都向着一个方向思考和认定的时候，而自己为什么要偏偏向另一个相反的方向思考和认定呢？看起来是荒唐的，又不合情理，这恰恰是善反者乃变鬼神，以得其情，是欲扬先抑的思维方式。在现实中往往会取得出奇制胜的效果，是矛盾的双方在一定的条件下互相的转换。但是呢，无论自己如何的练就巧舌如簧，没有自身的高标准的涵养，那也只不过是在更高层次的人的眼中的小丑罢了。那我们该如何提高自己的涵养呢？下一集咱们接着来说一说鬼谷子。